苏拉台风假资讯与动态消息：高雄市桃园区停止上班上课，其余行政区正常上班上课。屏东县恒春半岛、恒春、满洲、车城、方山、牡丹、狮子共6乡镇停止上班上课。台风警戒区放假，会因苏拉台风的影响程度而更新。苏拉台风昨天极快的，从时速180公里爆发到250公里，飙上18级。同时，台风眼再度开启。8月30日上午4点，苏拉台风中心位置在北纬19.3度，东经121.3度，鹅銮鼻以南260公里，菲律宾北180公里，中心气压920百帕，中心时速240到260公里，风力17级，级别强烈台风，以时速11公里的速度向西北西移动，最大风速每秒60公尺，瞬间风力18级，瞬间最大阵风每秒68公尺，7级风暴风半径180公里，10级风暴风半径80公里。未来趋势：苏拉以时速10到15公里的速度向西北西转南移动，受太平洋高压扩展与海葵台风推挤，风切变15到20公里，海温27到29度，开始转向西北西进入南海北部，速度可能会再加速，将达到时速260公里的巅峰状态。在受副热带高压脊的转向影响下，经过香港南方海域，持续向中国海岸移动。欢迎点赞、评论、关注台湾竹签心。